姨姐嘛，多啊济啦。阿姨姐嘛，其实阿姨这个代志，啥物人都想袂到。我知影你真伤心，其实我嘛真痛苦。哪知影讲代志会无甲安尼，伊规气莫转来就好啊。我会来台北，嘛是希望讲伊会当好好食头路，好好做人。想袂到，阿姨姐嘛，阿姨姐嘛，明良啊，你安尼是创啊啦？阿姨姐嘛，我细汉就是我踮到阿爸家饲大，伊就敢若我的亲生老爸共款。啊，毋过我嘛是食你的奶大汉，其实你嘛敢若我的亲生老母共款。阿姨姐，细汉的时阵，我拢惊庆兰甲我笑，所以我拢毋敢讲。其实我看到你的时阵，我拢一直要想要叫你阿母，虽然拢一直无机会通讲出来，也毋过在我心目中，你就敢若我阿母共款，你知无？明良，来起来，你安尼甲我跪，阿姨即马心疼袂起，来多啊坐。阿姨姐啊，我甲你跪，就是要感谢我细汉的时阵你照顾我，而且嘛要拜托你，毋通怨恨阮阿母，你毋通怪伊。我相信阮阿母毋是害死阿喜姐的人。明良啊，阿姨即马相信，小琪会做人，我上了解。是讲奈无代无志发生这种代志。阿姨姐啊，你敢知影阮阿爸去警察局自首，讲伊是凶手啦？这哪有可能啦？就对啊，啊伊连用什么药仔共害死，伊都毋知，警察嘛无可能会相信伊。是讲我甲带转来了后，伊就拢一直倒喺眠床顶。啊，即马人是安怎？伊就血压也悬啦。我想哦，伊一定烦恼阮阿母去互关，毋才会安尼。我喊恁阿爸来台北，本来想讲看会当欢欢喜喜来过日子，想袂到会发生这么多代志，人生的变化实在互料想袂到。阿姐，你莫伤心啦。其实我嘛想讲，我出社会了，我就当趁钱，好好友好阮阿爸。想要到甲带来台北，伊的身体则愈来愈歹。无得靠，庄脚的生活才是适合伊。明了啊，你会记得无？自细汉恁阿爸就一直要甲你啊甲庆兰啊杀做对，想袂到庆兰啊甲准生啊订婚，你会恨阿喜姐嘛无？袂啦，其实我嘛无赞成，也毋过阿姨姐嘛，我袂怪你。其实我认为这件代志敢若较无单纯，假使我来药了无毋对，庆兰甲俊生的订婚是阿喜姐啊逼的。阿母，我等来。庆兰，啊你转来。庆兰啊，你转来拄啊好，啊恁娘到爸啊人无爽快，小等咱斗阵来甲看。哦，你即摆讲的拢是真实的啊？趁是啦，阿哥这几天哦，已经急着要起笑，我无人通啊参详，我想看咧一寡话也无人通啊讲。我毋是挑过伊要害死阿喜啊，我哪会知伊啉着迄杯烧酒？我知影你本来是要害小琪啊啦，是迄只家己甩去啉着迄杯酒，也毋过你想哪要安尼做啦？是小琪爱骗我，伊口口声声甲我保证，讲伊嘛要破坏我的家庭。也毋过，伊到细明，伊搁伫我尻川后偷偷啊约会。伊凭啥物安尼死做？伊凭啥物？伊会后记哩了后要手坏惊手坏啊！这口我要拿落去我毋甘我毋甘我。你有想过无？你安尼做敢有价值？
经无在想我做。小琪啊，甲我逼到我走投无路，我唔知要安怎，所以我就想讲，只要伊消失在这个世间，安尼，都无人来跟我抢性命，都无人会来抢走我一切。我为了保护我的家庭，我已经无法度想我做，我无法度啊。翠青啊，你若袂讲话，看我咧，你若袂插我死，你袂去买插我呢？阿哥已经无依无我，刚刚你若袂插我，你叫我是要安怎啊？你若袂去买插我，你即摆是我为的我讲，你袂去买插我，你袂去买插我。阿哥，要做这代志以前，你先啊无先跟我参详啊，别项代志拢会当补救，也毋过害死伊只，这是杀真罪呢。真多，你意思讲我会赔命是？我袂，是小琪也害我，伊害我今仔日变做安尼死，谁人会替伊赔命？我唔敢，哥，你莫这大声啦，万一叫人听到，这代志以后就无能补救啊啦。这是，你答应我，你袂讲我插我对无？你一定叫我对无？你叫我对无？你叫我对无？我是无选这个意见。哥，也毋过你爱甲这代志全部事实拢讲互我听，也无就算我想要救你嘛无法度。阿哥拢甲你讲，细明甲明明哦，已经伫咧病院，我都有代志安尼。这无要紧，只要因无直接证据，会当证明你和命有关系，伊嘛无你法度。顶多我即马上该烦恼的是庆兰。大庆兰就甲你订婚啊，你是咧烦恼啥啦？我本来嘛是安尼想，也毋过伊拄则伫咧甲我问讲，杀死落去迄个倒代志。无提无气，问去倒是要创啥物啊？我想吼，一定是明亮甲煽动。伊即摆已经咧怀疑是有人家己倒藏。哎呦，我就讲过啊嘛，阿喜也要走的时阵哦，我就叫你将迄支刀紧甲淡淡掉，啊，都毋知你留迄支刀是要创啥呢？即摆处理迄支刀吼，伤过敏感，我想讲等过一阵再搁讲。因伫我藏伊刀的所在吼，绝对无人想到。我即马是安算要安怎？只要强男伊变做是我的人，我想，就算讲伊知影真相，伊应该嘛要重新考虑。爸妈，恁哪来遮？我代志存了够了。秀啊，阿兄实是足担心你，所以才甲你老嫂呢，专门搁走来找你。你甲我讲，你到底遇到什么困难？你甲我讲，阿兄一定听你。阿兄，我看哦，你是误会我的意思啊啦。那我啥物时阵甲你讲，我有拄着困难啊？小霞，你莫提气啊啦！你即马看起来无安怎，也毋过拄则转去咱兜的时阵，我看你明明就足死气的，你从来都毋捌安尼啊，所以我甲恁阿兄毋才会赶来。妈、爸，无代志啊啦，迄人吼总是有情绪啦，啊我拄则甲哥开讲过，即摆已经无代志啊啦。通告爸啊，哪会拢无较好？无得靠，就亲像阿喜即马讲的，庄卡饲的生活较适合伊。啊，对啦，俊生还有啥物消息无？俊生伊真小心，伊讲伊迄讲是因为要安慰我，毋才会甲刀仔等伫咧溪仔底，而且伊阁怀疑是阮阿爸甲刀仔藏起来。伊若无甲你亲嘴讲出来，咱根本就无机会。这条线索若找无，会影响到阮阿母的案情的。除非安怎？除非咱来因兜找，是讲因兜遐尼宽，而且俊生阁遐尼顶真的人，伊一定会甲刀仔藏伊房间的。藏伫伊房间。电话，你打电话给院长，恁听到阿爸吼，愈来愈严重啊！爱一个人，所有烟花如此啊，风雨中的花蕊。啊，拢无饲啊！爸，
啊，免气啦，你好啊静养就好啊啦。明了，你好好照顾恁阿爸，我出来敲一通仔电话。明亮啊，我阿拢无水流去，我阿，你甲我吹转来。阿爸，别烦恼啦，啊，我拢甲赶转来啊，我嘛拢有饲好啊啦。赶转来啊，有饲好啊，啊，明亮，阿爸，是这便当鸡啊？可以啊。阿爸，这钱是要创啥？钱啊，你摕起来啊，摕起来啊！明亮读册啊，读愈悬愈啊！阿爸，明亮已经毕业啊，免用着这个钱。阿爸，你该留个用就好啊啦。啊，明亮啊，这钱哦，读册啊，读博士啊，阿囝的。你做咧？你做啊？看够啊，我伫遮啦。你做？阿姨啊，莫跋事叫跋伤济，莫事伤济就好啊。阿姨啊，都已经。阿姨啊，两日都转来啦。阿姨会转来哦，阿姨会转来，我就放心啊。庆兰呢？天高伯啊，我伫遮。庆兰啊，甲明亮杀做对哦，因两个毋好冤家哦。袂啦，天高伯啊，我袂搁再甲冰凉冤家啊。安尼我阿爸，明亮啊，安尼阿爸镜头愈来愈严重，啊，敢讲院长无法度甲医心，伊是毋是要甲放弃啊？无可能，我阿爸有甲我答应，准讲伊家己无迄个能力，伊该偌济钱，用啥物办法都不要紧，伊一定要甲阮阿爸医好，伊一定会医好的。是安尼是上介好啦。我了解阿爸是毋是愈来愈严重啊？阿爸，我求你，你绝对袂去目睭金金，阮阿爸来离开我，你爱求伊，你爱甲求啦。明了，阿爸吼，这段时间一直咧甲美国联络，我拄则去敲电话，就是咧处理这件代志啦。出国带伊的代志，我拢办好势啊，咱准备好来送去美国。送去美国敢有效？老难讲代志啊，本来是。我都根本治疗的，要毋过美国即摆有发明一种新的治疗方法，凡是咱送去遐，有希望嘛无得卡。那呢，我要甲阮阿爸去美国。不用急啦，我会派专门医生吼，特别甲护送。有医生陪伫个身躯边，我嘛较安心嘛。明亮，你着留待在遮，专心处理属起的代志。明亮啊，看你敢真忝，爱休困者哦。煞叫，为着要洗清阮阿母的烦恼，我免去休困。而且这个案件嘛是我做律师来头一个案件，所以我爱全心全力去打拼。真有志气，要紧，好好继续办。若有啥物需要，你再来找我。多谢所长你的关心。其实我已经有暗中派人去调查，而且这个人甲谢方面都有熟，所以办案起来会较顺利。明亮啊，不过这个人的安全，你著爱家顾虑着。我知影。喂，袂用助你啊。是。喂，是明亮。庆兰哦，你有约俊生要来？哦，好，我知影。妈，这是明亮的厝呢，
我是你的囝婿，啊，你毋来住我遐，煞去住外人的厝，安尼唔好啦。啊，就添教去美国治病，啊，小鸡仔就去红乖，啊，规间厝拢无人顾，安尼哪会用的啦？好啦，你欢喜就好啦。庆兰，我甲阮爸甲阮妈拢参详过啊啦，伊嘛希望咱两个人会当提早结婚啦。敢着遐尼赶紧着？你毋捌听人讲过哦，好事爱紧办啦。而且我即马上该关心的，就是庆兰以后的幸福。庆兰，娘娘，你转来了上好啦。我拄好才甲庆兰讲尔，阮要提早结婚啦。这是真实的事。对啦，庆兰，咱好来走啊啦，咱要提早结婚，有真个代志还袂办呢。其他的代志拢不要紧啦，上重要的是，我想要知影咱的新娘房伫倒位。这你免烦恼啦，到时阵饭店自然互咱一间房间啊。我毋是讲迄，我是想讲咱以后住的所在。当然嘛是我即摆的房间。那安尼，你即摆就带我去，我想讲要知影咱以后的新娘房要安怎布置。好啊，我咱即摆来。妈，我甲庆兰出来吼。娘娘，我叫你的时阵你一定要来哦。明了啊！啊，你敢目睭金金要看天人嫁予尊生啊？是毋？是无可能有天人嫁尊生。我即摆准备要办一件真重要的代志。爱一个人需要我，烟花如此啊，风雨中的花蕊。歹势，我安尼倒扣啦。无要紧啦，是我家己无细意。亮亮，爸，你是咧想啥？爸，即晚妈人去倒？什么代志是？这个时阵伊应该伫咧办公室啦。好。妈。明了啊，啥代志上？我希望去想到一件代志啦。迄天咱伫阿寮烧饭的时阵，你陪我落去涂骹，啊有一罐药仔落厝。迄罐药仔是毋甲阿姨一个命有关。你讲啥？我哪听拢无啊。无迄罐药仔是食安怎？还是讲迄罐药仔本来就是毒药，是你要偷别人，结果无注意去害着阿姨一个。明了，虽然讲你是小气的辩护律师，也毋过并无代表讲你这黑白无大人啊！你若要讲就别讲哦，我嘛是要报警啊！你要报警，上好。为了这件代志，最后也是要以司法才会当了解真相。电话一点，你赶紧报。你哪会对妈妈讲这种话啊？哈！虽然讲你要替小气脱罪，你嘛袂要替我做替死鬼啊！亮亮，拄则你讲迄款药仔，敢是真实的？真实的，我亲目睭看。明明，毋过咱怎讲？自你12月倒来死到了后，就是阮宠物用你。咱即摆是安怎？大汉来哦，无需要照顾。你若要侮辱我，我是凶手，你是凶手，我现在不能当我的心啊！你两个白囝拢同款，拢无效，无效啦！我为了小囡仔不搞别人，你啊出去，出去！我拜托你，出去！起来，来，请。起来，这状况你若无介意哦，我当全部拢个换新的啦。你家己吼去加固环境，看你爱介意啥，你就加买。起来，你家己先坐坐，我来甲接通电话吼。